我跟你讲，有两个。那个其实刚才就像我们讲的，当你摄影机拿起来，其实就像我们刚才讲那个小孩子一样，我们在讲那个什么纤维人、纤维机的那个。当你拿起东西的时候，你自己如果心里很清楚，你是为了公益，或者是公共事务，或者等等等等，你就拍吧，不用去担心那个，因为妨碍肖像权构成会是构成在你把那东西拍完 ，po 到网路上。你懂意思吗？我如果拍完，我是放在我的相机里面，我没有出示给第三者，其他的人去讲说什么妨碍肖像权。那而且更重要的是，当你拍这东西，其实你是为了一个公共目的，比如说他就在骂人啊什么的，没有那回事啊，没有那回事啊。甚至于后面就是我们前面讲那个所谓的，如实所述或者是可受公平。你是在拍他恶劣态度吗？他的恶劣态度已经造成别人的，造成这整个公共区域的不高兴比如说哪一个上课，我们那边上课，一个在那边唱歌，是不是？然后你已经叫不要唱，他还继续唱，然后你拿录机前来拍，他说你妨碍我肖像权，对不起，你还妨碍大家听歌曲，所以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个两个啦，我先讲是说。其实之前上过我都会讲，像那种公众人物，政治人物他根本没有什么肖像权可言。我讲句实在话，你本身你就在靠肖像权在吃饭，在骗选票的，你这时候你才是这样在讲你的肖像权。我不知道，因为这个还是有他吸引力。像比如说艺人，有人就觉得说艺人公开的地方是艺人，然后私底下人家也是个人，就不要拍他。可是我这样讲。你多是一个反毒大使，宣导不抽烟的人，然后在那边给我抽烟，我不能拍，我当然可以拍啊，因为你根本表里不一嘛，我凭什么谁有资格永远在媒体上扮演天使，然后我不能禁止别人去把他那种，不要说邪恶了，就比较不天使的那一面呈现出去，我要喝康龙利耶，因为这回事啊，我不觉得有这回事啊，你同样是。当你是一个公众人物，你因为公众的事情你获得利益的时候，你没有权利再聚集在别的公众事务上面，或者其他事情上面去拒绝去人家去拍摄或怎样，这是公众人物。我觉得他先天上他的所有的肖像能力已经变得很低。那现在有些公司为什么表演哦？不要这是什么办法？我不知道，或我还是讲就是所谓的事后论。所谓的事后论是怎样？当你的东西拍完，你做了一个错误的报道，或做了一个错误的使用，那你就要接受惩罚。好，那这是所有时候。可是没有人可以假设你事后都是错误的，所以反过来阻止你前面做任何坏事，我觉得那是不对的。大家可以听懂同样道理吗？我可以先拍，嗯哼，那我后面我报道错误了，引用错误了，污蔑人家了，我必须要背负法律责任，我去负责。可是你不能反过来去设定哦，因为你拍了，你会错误使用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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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大堆的等等，所以你不准拍。那个变成是一个变相的限制，我们讲的对记者也是一个限制采访自由。那对于一般人而言，其实他在限制你的所谓的知的权利啊。人类有一个最基本权利，你可以想要知道任何事情，隐私当然是不能的，可是很多公共事你是有权利知道的。就是包括哦，这都是一个法律的东西，所谓犯罪主确等等。那个我转过去，我就看到那边有一个命案，可是我要往前踏两步，我就进到人家的院子里面，你可不可以踏？可以啊，你懂我意思？因为主确犯罪，就像一个人拿刀子要去砍他了，你可不可以一脚把他踹飞？可以的，主确犯罪啊，所以我意思是说，有些东西不用自己先去把自己设限，自己把自己吓死。常常有人会用这种来讲，那我觉得这两面性啊，其实你还是要回去是想说你做这样的拍摄动作的目的在哪？如果你自己觉得理直气壮，其实我跟你讲，你拿那摄影机拿的，你不会觉得心虚啊。那讲起来，我都已经想到就啊，长得好可爱，偷拍，然后你不要拍我，我没有我在做。
你都不知道讲什么。OK， 还有。可是我上次在那个王宏威去那个在我们那边往慈何去何从的地方，居然叫警察来不让我拍。他就把我真的我不知道该怎么说规定啊。其实我们大家都一线的。我跟你讲不要这回事了。其实公共场所讨论公共事务，警察还是拿人民的纳税钱，他凭什么？我跟你讲，那个根本没有认同，那就是我们盖的，不管是霸权或特权，就是这样。你懂意思？我在任何一个公共空间，今天不是只有记者可以拍，甚至于他可能他没办法限制你拍，他限制你不能进去。可是除了你勉强挤出那种场地很小的话来说，啊，这场地好小，我们只能20人进来，否则你都没有什么理由叫人家不能进去。你知道意思？可是这个事情到现在还是没有，还是没解决啊。没，他还告我嘞。太对啊，太多事情，没有就是那你也整那个告，然后到法院去那边看那边证人那个道理出来。因为我跟你讲，现在整个他还重选，他选还选上。我都不完了，我觉得他也不可以，因为你这样的事情真的有这个规定，他也不会因为你这样的事情，然后就造成他的崩盘，人家。像郑源都可以撑到现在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其实我要讲一件事是说，我没有人可以跟你讲说正义必伸张，我绝对不会，没人敢跟你讲这句话，这个社会不会有人跟你讲。可是我觉得说正义还是有一个界限，或是必须被坚持。那我跟郑源讲说，我至少在那个场面来讲。任何人都有权利去采访，然后任何人都有权利去，因为那是一个公共议题、公共事务。是不是？你不是闯进人家酒席吗？你也不是到人家客厅吗？我觉得那个东西来讲，只要是公共的东西，你任何人，不管你是有没有记者身份，你都有权利去知道、接近，或者是拍摄记录，我觉得没有什么。可是我不懂的是，他怎么可以在讲台上？这么大声的说我是流氓行径，然后他就叫警察来。他可以抓的，可是真的那个环保局确实有这个规则啊。有什么规则？就是规定说他，你除非就是获得当场所有的人的同意，否则的话，他们可以拒绝你那个录影。我一直觉得那个规则本身是很有问，是绝对有问题的。可是他来引用这个有问题的规则的时候，警察也只能照办。那个早就已经违宪了，那没什么。对，我刚刚就说是违宪了，可是没有人去，还是到现在还是在啊那个规则。你不用气了，那个已经讲了一二十年了。为什么还可以站在那边？这个社会就是这样，你懂意思？我跟你讲，很多东西你明明知道不对，可是你就是熬不下它。我跟你讲就是这样。我别跟你讲，不要说谁年纪比谁大，很多事情从小到大，很多事情本来就是道理就是不对，可它就存在那里。对。那现在只能怎么办？就是不断的去撞它，撞它，撞它，看哪天都被撞到。一样，那个东西根本，我还是讲是说，所以为什么我要跟大家讲说，不必要去当记者。其实，在一个真正开放的国度，一个真正理想上面，没有记者这东西。以前记者会存在只有两个条件，因为那些东西器材媒体都很贵，你必须要一个专业的人来使用，所以要有记者。那第二个，你可能以前我不知道，你要去哪边采访，可能要坐飞机，可能要怎样，或者是那些王公大臣怕的要死，怕人家刺杀他，我最后每个记者都是检查过了，你才来。所以那时候就变成记者是一个被独立出来的一个身份，然后去做东西。可是我一直说到现在器材也变便宜了，然后公开拍天，你那些官也不是只在皇宫里面在发布你的那些什么，你到处跑，跟人家去吃鹅啊，跟人家去吃臭豆腐，然后什么庙会你也在参加，旁边全部都是民众，我为什么不能拍？你讲的话如果又是公共事，为什么不能拍？那为什么还要记？你懂意思吗？当我的媒体，你回去写在报纸上，你回去写在电视台里面，你还在写，我都已经抛到网络上去了，我为什么还要记者？所以我要跟你讲是这个东西，但记者。
者当然是他有他一个特殊的时空、特殊的、特殊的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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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因为特殊的薪水。可是我要跟你讲，到现在这个时代啦，如果不是，我觉得我一直在觉得说，记者那个东西是要被该被打破的时候。我不要跟你讲一句难听的话，对啊，像我这种我都开始是属于末代专业记者。以后大概我跟你讲，再过几年，没有这么骗你啊，再过几年，我想大概电视台就会跟诸位买新闻。有啊，现在苹果已经有了。苹果已经有了点阅奖金啊，是不是？超过多少点阅率？什么什么？是二十万、三十万的、啊，有没有？苹果现在有这样的东西了、啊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但不见得这是好事。我先讲，就是说，因为你记者他当然也像跟我们刚才讲的很多东西，可是他某个程度他也去保证，如果那个记者是比较有想法或者有一些专业性，他可以把一个东西弄得比较好看或者比较有那个。他、啊、如果不是都要乐乐等，然后不知道讲什么，然后等等等一些杂，也不见得是好事。所以我跟你讲，就是说，我只能讲说，那个社会现在的时代，其实记者的生活会越来越模糊。你现在看外面太多记录工作者，太多自己在做短片，在做专题，是不是？报道他不出记者，抢救的东西，包括拍天，我还剪一个专题，人家已经剪了二十几个小短片出来。记者没有像以前的那么重要或那么神圣，甚至我都开一句玩笑，我相信很多人几乎没有在看新闻，每天都在网络上看，是不是？看人家筛选过的报道，甚至于那些报道里面还真的没几个是新闻，全部都是网络的讯息啊 ，PTT 啦什么有的没的，你在看新闻吗？当你都不看新闻的时候，那记者，我光了我们在床啊，我怕，因为这样讲是比较难。那我只要跟大家是说，这就是那个线是越来越模糊。那当如果这个东西都记者的特殊的权利等等都被取消掉的时候，还有什么叫采访特权？什么只有记者可以来采访，然后你外面都不能来，没有这回事。那可是你怀疑我讲，为什么不行？那我这个还是跟你讲那句话，那这社会就这样，是不是？就是有一些人他就会端着那些奇奇怪怪的道理，然后去做任何的那种主打或等等，那我们现在不是在努力这个事情，就是把这些你根本是不合理的事情，然后不断的去冲撞它，我不断的去等等等等去。OK， 有那么，我后面会讲一些那个大概，其实就这几年采访的一些东西嘛，反正就当故事听。那其实我是想说，因为这是瑞翔给我是比较是那个写作。采访写作或者书写的这个班，大家有什么你可以拿起来？我把时间留给大家来看，因为后面这些我觉得，其实有些东西大家都看过了，就我觉得，我只是想告诉你一些目前台湾环境发生的一些事情的框架，我觉得这个没关系，因为其实这个就是大概这十多年来这样的一些东西，其实媒体上也只有帮你做一个整理，可是我是想说前面的这一些，对于大家想要去。透过我们去记录的书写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我们可以来这边聊一下，就可能会比较重要一点。随便聊都没有关系，但是问题怎么样？我能不能先请问一下，你在那个我们的稿里面的那个角色？就是专题记者。你能不能稍微介绍一下，我们一集我们的稿名是怎么拍的？那个节目是我非常非常就是，反正是很评价很高的一个节目。几乎每集都看了。我陪良心跟你讲句实在话，好，你对他评价高，我只能跟你讲是说，是其他的媒体拍。